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集锦，我是石涛。最近在 Facebook 上留言呢挺多的，而留言的内容也比较单纯。我不知道为什么了，这个因为都是年轻人，这个我个人觉得挺感触的，因为有的时候我记得有开玩笑说，我觉得自个儿像老头似的，跟很多年轻的朋友就是。中间会有一些思考的距离，而我自己印象很深，在我上30多年前上大三、大四的时候，我当时有一个很朴素的概念，我觉得，学生的时代、大学的时代将是一生中最值得留恋的。原因我觉得它最大的原因就是比较单纯，这里说的单纯可能被人们会容今天的很多朋友会解释成比较幼稚了。但是我自己的理解就是，单纯是指直接触及到人性的尊严和灵魂的真谛。我记得跟人开过玩笑，我说多少年前，20多年前了，做生意哈，我就曾经跟大家讲过，我说那个时候做生意，在喝葡萄酒之前，北京官场上和这个生意场上，在喝葡萄酒，法国葡萄酒之前，喝的是 XO 蓝带，XO 里头好的喝轩尼诗，在王府歌厅里面，当时大概20多年前啊，一瓶轩尼诗2980，那晚上就能有多少瓶开出去？那你说，在王府外面的人，王府饭店对面是和平饭店。和平饭店当时外面是有一个韩国的烧烤馆，在王府饭店马路上的人怎么想王府饭店里面？在和平饭店里面耍的人，人说那时候和平饭店里面竟是小姐啦，有那么说法了。他又怎么看王府饭店里面的歌厅的人？在和平饭店下面1楼。在韩国烧烤烤里面，烧烤里面吃饭的人又如何看待王府里的人？而王府饭店里面的人又如何看到外面的人呢？那一到9点钟，那些小妹妹们嘎啦嘎啦穿着这个穿着那，打着的就进了，人进了王府饭店了。外面的人说，骑着自行车说：“妈呀，只能叫妈。”我说什么意思？每一个人有着自己生活的一个层面，外人的眼睛里会站着自己的观点去揣摩人那一个生活层面里面，而其实任何一个生活不同层面里面，很多是你想象出来的带有自己情感的虚假的猜想，它真实的一面，最真实的一面，要不然是买肉的，要不然是卖肉的，要不然就是拥有人真实的是那种概念。对生命的认识，当如果20年前那个时候的生活氛围是那样的氛围，到了今天，徐才厚他们家能够弄16亿现金，一个正处级家里头能够2亿多现金，用16个数钞机数这钱，能够烧掉4个。我跟你说，20年前。王府里面买肉的卖肉的，跟20年后买肉的卖肉的没什么差距，只有一样有差距，物价上涨，肉价上涨，对吧？我跟大家讲的是一个做人的道理。如果现实生活中一个人能有几个20年呢？如果这20年里在北京的社会环境当中发生的依然是买肉和卖肉的概念的时候，这个社会就是崩溃的，完全崩溃的。而今天在现实之中，我们能够看到它真实的一面，说明，这样的东西可能不会再持续了。也就是买肉卖肉的社会环境可能会改变，不是谁要改变，是苍天天要变，谁也无可奈何。网上有篇报道这么说的：新的反贪总局即将成立。我跟大家讲过，用四中全会树立起来的法律的条文，然后用三中全会以来成立的机构，进行对过去20年主政的整个江家的党务系统
整个的官员系统进行大清洗。这就是今天中国社会的环境。而这种清洗，有人说坚持党的领导这个那那，我都跟你说那句话，只要坚持党的领导，今天清洗别人的人就是明天党的领导下的鬼。所以唯一的去路，唯一的做法就是用技术上的手法保证社会的稳定，而实质的概念你必须抛弃中国共产党。这就是我的看法了，你不抛弃你就死了。文章讲，反腐两年来，针对党内军内的浪潮席卷全国，那包括周永康、徐太后等等，老虎苍蝇一起打，对吧？然后紧接着提到二号，新华网登了一条消息，是中纪委常委、最高检察院的副检察长邱学强在接受专访时说，中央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批准成立新的反贪总局，取代目前的前身单位，意在打造中国检察特色反腐败专门机构。目前的中国最高的反贪机构是中国最高检察院的反贪总局，成立于1995年。而当时的反贪总局，我们当时开玩笑说成立了反贪局，后来我们说这事儿好吧，为什么？多成立一部门就给多一批官员赚钱的机会，反贪局那是挣钱的好单位。在第二年，首任反贪局局长涉嫌2000万被拿下。这反贪总局经过这样的20年的发展，发现了一些问题，特别是机构设立不合理，力量分散，案子多人少，统筹乏力，装备落后，不符合现在的反贪腐的斗争的新形势的需要。当年的反贪局成立的时候是江泽民成立的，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就是说反贪局早就有，但是呢他在四中全会的背景之下再重申成立新的反贪机构，给我的感觉就是有点类似于国家安全委员会跟政法委之间什么关系，对吧？国家安全委员会出来，原来你有政法委，你按照政法委走不就完了吗？不，他必须打掉江泽民统治时期的所有的党政军机构，这就是今天要做的。中国通过了反间谍法，瞄准了外国间谍，习近平签署新的反间谍法，用一系列修订过的法规取代1993年的国家安全法。他说这些法规更加紧密地瞄准外国间谍及其与其合作的中国个人和组织。他说新的重点在法律的名称改变上得到了体现，分析人士认为它反映出共产党高层的担心中国面临的来自海外的政治威胁日益增多。我个人不这么认为，我个人认为国家安全法它更大的成分是打击国内的老百姓，就是过去的时间里太多的中共的官员啊，政法委体系用国家安全法的概念是对今天中国老百姓的迫害，对吧？如果说从国家的角度来讲，我说中共高官都是卖国求荣的概念，就是我刚才提到 APEC 的概念， APEC 这样的什么单双号啊， APEC 一个包括单双号出行了，让老百姓休假了，不许开窗户了，尽量少开窗户，不许开窗户，在这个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时候就有过，对吧？说有狙击手，谁是他的敌人？北京老百姓。所以从积极的角度来讲呢，国家安全法如果改变成反间谍法呢，就会比较清晰，就说反间谍法它真正体现出来是一个国家的尊严，这是没错的。如果国家安全法它体现出来是以法律的名义对今天所有中国人都可以施加迫害，真正的内在的是有这个区别的。自由亚洲电台报道的是上海浦东上万人呢上街抗议，成功了阻止电池厂的落户。他说上海浦东的叫做泥城镇上万人星期五星期六
上街游行抗议电池厂落户，那主要是环境污染啦。这样我个人觉得这些，因为我们看到的是经常是有发生了，发展就是硬道理，有钱就是爷，就会有这种说法，对吧？他残害的是谁呢？他害的是自己的老百姓。有人说了，废什么话呀，没有电池厂，那你国家那意思你们怎么发展？那没问题，对吧？按照这个道理，在你家门口建不就完了吗？我觉得没这个都没有什么可争执。发展就是硬道理的说法，变相的就是对人的尊严的扼杀。在今天共产党的体制之下，这个框架之下就是这样。因为这个概念是牺牲，共产党的框架之下的概念是牺牲他人来满足自己。当一个群体的时候，就会牺牲别的群体来满足这个群体，而在这个群体内部的时候，他握有权力的人可以牺牲这个群体的其他人的利益来满足自己。发展就是硬道理，就可以直接影响到每一个人，这是现实的生活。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